今天啊，咱们要聊一个听起来简直就像编出来的，但却真真切切发生过的传奇，一个关于野心、权谋和打破一切规则的故事。主角就是她，武则天，中国历史上唯一的一位女皇帝。你想想看啊，在长达2000多年的中国帝制历史里，龙椅上坐过几百个皇帝，全都是男的，他们掌握着亿万人的命运。但是就在这条从没断过的男性统治链条里，蹦出了一个独一无二的例外。没错，就只有这么一位女性。所以说，这就引出了她故事里最让人好奇的一个问题。在一个从规则设计上就是为了把女性排除在外的系统里，她不仅活了下来，还一步步爬到了权力的最顶峰。她究竟是怎么做到的？怎么在一个她本不该参与的游戏里赢下了最后的大奖？她的传奇其实开始于一个非常不起眼的起点，可以说希望相当渺茫。咱们就回到她的少年时代，看看这条通往权力的路到底有多么漫长，又有多凶险。想象一下那个画面，一个才14岁的小姑娘走进了那座跟迷宫一样的皇宫。当时后宫里有成百上千个女人都在争夺皇帝的注意，而她呢，她只是其中毫不起眼的一个，地位非常低，未来也看不清，基本上就是个小透明。要想理解她是怎么崛起的，咱们就必须得先明白她的起点到底是个什么概念。嫔妃说白了就是一个华丽的笼子，她们的一举一动都受限制，没什么政治影响力，可以说整个人的命运就系在皇帝一个人身上。这就是武则天开始的地方。她的上位可不是什么闪电战，而是一场跨越了几十年、充满了耐心和冷酷策略的马拉松。你看，从一个皇宫里的小姑娘，到后来皇帝去世，她被送去寺庙当尼姑。按理说，这本该是她故事的终点了，但她没有，她硬是策划了一场戏剧性的回归，然后有条不紊定的一个一个的干掉了所有对手，最终坐上了皇后的宝座。等到皇帝身体越来越差的时候，她早就不再是那个影子了，她本人就是权力。讲真，对大多数人来说，能在幕后操纵一个帝国，这已经是权力的天花板了。但是对武则天来说，这只是一个跳板。她接下来要做的事，是之前没有任何一个女人敢想，更别说去做的。公元690年，历史在这里拐了一个大弯。她直接把传承已久的李唐王朝给废了，建立了一个完完全全属于她自己的王朝——周。从这一刻起，她不再是皇后，也不是太后，她就是皇帝，是天子。这个称号和她所代表的一切权利，在之前可一直都是男人专属的。那么，她当了皇帝之后做得怎么样呢？这事儿就挺复杂了的。她的统治可以说是一个充满矛盾的结合体。一方面，她是个非常有远见的改革家，她打破了贵族垄断官场的规矩，让那些出身不好但有才华的人也能当大官，这在当时可是革命性的。在他之下，国家经济繁荣，疆土也扩大了。但另一方面呢，为了保住自己这个史无前例的地位，他建立了一套让人闻风丧胆的秘密警察系统，用铁血手腕清除任何可能威胁到他的人，这里面甚至包括他自己的亲人。所以说，他的远见和他的残暴，往往就是同一枚硬币的正反面。他的统治总有结束的一天，但在他生命的最后，他又给后世留下了最后一个，也是最让人猜不透的谜团。在他之前，每一个皇帝去世后，都会在自己的陵墓前立一块巨大的石碑，上面仔细细细地刻满自己一生的丰功伟绩，就是为了能流芳百世。但是武则天呢，她选择了一个完全不一样的东西，一块巨大的空空如也的石碑，上面一个字都没有。这种沉默简直震耳欲聋，在中国历史上是从没听说过的事儿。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现在最主流的一种解读是，这是一种极致的自信，甚至可以说是一种对未来的挑战。他好像在说，我这一辈子的是是非非太复杂了，根本不是几句话就能说清楚的。我的功绩，我的争议，就留给你们后人去评判吧。这就把我们带到了今天大家还在争论的核心问题上。
她到底是一位女权先锋，在一个男权社会里打破了那个最高最硬的天花板，还是说她其实就是一个权力欲极强的暴君，只不过碰巧是个女人罢了？这么看下来，那块无字碑可能才是他留下的最真正的遗产。它就像一个跨越了1000多年的邀请，一个挑战。他没有给自己下定论，因为他想让我们来写。所以现在这个评判的权利就在你的手上了。